我不再和你说话，我不再给你发信息，我选择了沉默。不是不爱了，而是我真的无能为力了。因为我现在的努力，我的关心，我的问候，对你来说现在都成了一种打扰，所以我忍着，我控制着自己不再主动联系你。虽然挺想你的，虽然很想和你说说心里话，但是真的不想再看到你那厌烦的表情，真的不想再体会那忽冷忽热的感觉。我不想做你的备胎，虽然我心里不敢承认，也不敢面对，可事实就是如此。我不得不接受现实，我不再是你的唯一，我只是你现在生命中很多过客中其中的一个。我一直自欺欺人，我一直高估了在你心里的位置。其实我没那么重要，对吗？你只是偶尔才想起我，也只是想起我对你的好，也只是需要我对你的好。我也明白了，虽然很难过，虽然很舍不得，但是没办法了，我尽力了。我不知道还能用什么方式去爱你，我不知道还用什么方式留住你的心，真的无能为力了，只能保持沉默，别无选择。